每年五月是综合所得税的开征季节，而今年因应肺炎疫情，开征的期程是延长到6月30号。那么申报的地点也改在国税局一楼，并且是管制每次20人进入申报，而民众也可以利用便利超商的事务机列印查询码，在家就可以上网申报。而如果是50人以上的公司行号，国税局还可以派人到点服务。受到肺炎疫情影响，今年五月份的综所税申报作业也有防疫措施，包括了开征期程延长到6月30日，申报地点改在国税局一楼，同时还管制每次20个人进入申报。今年呢，综合所得税由往年的5月1号到5月31号，现在是一个月的时间呢。那今年呢，延长变成到6月底，就是2个月的时间。那虽然说延长2个月，但是呢，我们今年又把它退税又把它提前了。换句话说，往年度呢第一批退税的时间是7月31号，但是今年呢，我们呢把它提，为了就是说因应乡亲嘛，有一些资金的一个调度问题，所以呢，我们把它提前哈，第一批退税把它提前到6月30号。然后呢，当然第二批退税的时间呢，也是在7月31号，哈。那这个，然后第三批退税的时间是在9月30号的为止。那我们今年呢，综所税呢，这个场地呢，全部都移到这个一楼哈。那我们在一楼的入口处哈，那我有一个防疫的措施。那我们在一楼入口处有实施专人的额温检测的一个措施哈。所以呢，洽公的民众呢，依照中央疫情指挥中心的一个规定呢，你发烧标准是37.5度，或者是你有呼吸道症状的情形呢，那我们会规劝民众呢，赶快呢这个去就医哈。那但是我们也会告知他，那有一些的什么替代方案，比如说我们有户外收件，那我们也可以网络申报，那么还可以邮寄申报。但是呢，因为我们这个场地有限，所以呢，我们大概呢，民众洽公的民众只能限制20个人。那如果说超过20个人的话，我们就会请洽公的民众呢，在这个一楼办公室的外面，我们有设一个户外的一个等候区来等候。那另外呢，在我们办公室的这个外面入口处呢，我们还有设置人工的收件处。那在我们办公室的后方呢，我们也设置有快客力免下车的服务。另外，民众也可以利用便利超商的事务机列印查询码，回家直接上网申报，还有50人以上报税列车到点服务。我们花莲分局呢，还有一个报税列车的一个到点服务的一个措施哈，那是针对我们辖区呢有50个人以上员工，有50个人以上的这个事业单位呢，你可以向我们分局呢来提出现场讲习、现场辅导。教民众教员工呢如何来透过健保卡来注册加密码的一个方式呢，来完成网络申报。国税局花莲分局表示，报税季节即将到来，为了确保大家的健康安全，国税局做了因应措施，不过还是呼吁民众不要忘了报税，有任何问题都可以向国税局来咨询。记者会换室报道。